樂時，快樂的方式不止一種，最榮幸是誰都是做舞者的光榮，不用閃躲，為我喜歡的生活而活，不用粉墨，就站在光明的角落，我就是我，是顏色不一樣的煙火，天空海闊，要做最堅強的泡沫，我喜歡我，讓薔薇開出一種結果，孤獨的沙漠裏一樣盛放。人最緊要嘅就係你懂得點樣去愛人之外，最緊要嘅係你識得去欣賞你自己。